呢個係劉偉傑 Cyril Law Jr. 為 LibriVox.org 所提供嘅錄音。唐詩三百首卷一第三四十三號長干行李白。妾发初覆额，折花门前剧。郎骑竹马来，晓藏弄青梅。同居长干里，两小无忌猜。十四为君妇，羞颜未尝开。低头向暗壁，千唤不一回。十五始剪眉，愿向尘与灰。尚存抱柱信，喜上望夫台。十六君远行，瞿塘滟玉堆。五月不可捉，猿声天上哀。门前迟行迹，一一生六台。苔心不能扫，落叶秋风早。八月蝴蝶黄，双飞西园草。感此伤妾心，坐受红颜老。早晚下三巴，欲将书报家。相迎不到远，直至长风沙。唐诗三百首。卷一第四十三首《长干行》，李白。原 LibriVox 嘅錄音都係公眾所有嘅。